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再跟大家分享电影《The Secret Life of Walter Mitty》白日梦冒险王里面的惯用语。今天的惯用语是 beef something up，例句是 We need to beef your profile up, make it, you know, not blank。我们必须呢要补强一下你的简介哦，让它看起来呢不那么的空白哦。好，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 beef 呢，一般我们知道它是指牛肉，那其实它同时也有所谓的这个肌肉啦，或者是努力等等这种意思。那它在当动词使用的时候，一般它后面都会接这个 up，也就是所谓的 beef up。那这个惯用语 beef something up 呢，我们就可以从这个字义上来解释哦，它有这种所谓提升肌肉能力或者是提高努力的程度的意思哦。那进而用这种方式来联想呢，那它就会有这种这个补强或者是强化等等的一个意思哦。那么这就是这个惯用语的一个说明，跟大家做一个分享，谢谢大家。